今天呢，我们来分析一下未来五年的房价走势。为什么要分析呢？因为很多人对于买房子呢，现在持的是一个谨慎的态度。今年呢，虽然发布了这么多利好的一些政策，但是呢，好像老百姓不为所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中国老百姓被套牢了太久了，主要还是兜里没钱，这是一个核心。那所以呢，分析未来五年的房价呢，就有助于你决定未来买不买房子啊。我们来总结以下几点，这个视频呢有点长啊，大家呢可以在评论区畅所欲言。首先呢，我们来说第一个问题，就是经济下滑是一个趋势。那经济下滑的一个导火索是什么呢？就是疫情。疫情来之前，也就是2019年之前，我们国家的经济是高速发展。从什么时候开始高速发展呢？是从2003年以后。2003年我们有这个非典，当时呢也是稍微影响一点，但是啊，你要知道那个时候很快就控制住了。在这15-16年的时间内，我国的经济是高速发展，而且人口大部分向城市当中流动，并且呢，我们老百姓兜里面的这个钱越来越多，所以呢，也导致知道了我们买房的一个需求的上升。但是疫情以后让很多人变得困难，有些人失业啊，有些人负债，有些人破产。所以呢，疫情导致到经济下滑，并且呢短时间内没有办法去恢复，这就是一个主要的导火索。那么我们还要来说第二个问题，就是疫情影响了大部分的行业，而且最至关重要的就是我们的房地产。我们知道呢，房地产影响了我们80%的其他行业。疫情这几年，包括到现在，你看到一个现象就是什么呢？房地产不行了啊，房地产不再是一个风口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老百姓之前买的房子也好，参与了炒房也好，基本上都被套牢。所以呢，在短时间内想让房地产恢复到2018年左右的水平，那是不可能了。换句话说，就是中国在未来长达20年的时间内，有可能出现房产的横盘期，直至最后房地产根本就没有人感兴趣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该买的都已经买了，没有买的基本上啊，这个首付也好，或者说自己的收入也好，都会呢慢慢去衡量，不会像之前啊，就是无脑的去买一些房子。所以最终的一个结果就是大部分的房子回归到居住属性，并且房子会出现一个过剩的情况。而疫情最主要的影响就是打击了老百姓的收入以及物价的上升。所以你看到现在很多人舍不得买衣服啊，也舍不得花钱。为什么呢？现在的钱说白了就是太毛了，而我们的收入呢又没有肉眼可见的增长。所以我们大家都学会了一个字儿，就叫什么呢？开源节流，哎，不花了。这就是经济啊持续下行的一个主要原因。那么第三点呢，就是回归到我们买房子的一个本质。本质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中国老百姓买房子已经掏空了6个口袋。虽然我们一直在讲说我们集中啊精力办大事儿，但是从国家层面上来讲啊，之前为了发展房地产带动其他的行业，那你想一想，是不是我们所有的钱全集中到这个房地产的蓄水池当中？诚然呢，在2003年以后，中国的房地产迎来了这个高速的发展，那我们把钱投入到房地产市场当中应不应该呢？其实是应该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时老百姓啊都是从农村进入到城市当中，对于房产的需求量也大。再一个呢，就是我们的城市化呢确实是需要扩大的，所以当时按照这个房产的预售来讲呢，是利国利民的啊，就是这个对于开发商来讲，有钱建房子，开发城市变好了，地方政府呢有税收，而老百姓呢通过花钱买到了房子，有地方住。但是现在的这一套已经行不通了，放在当下的这个社会来讲呢，已经不现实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第一，房子过剩；第二，老百姓的需求被大部分满足；第三呢，就是现在我们的收入没涨，很多人没有钱，或者已经买房子的就被套牢了。你想一想，作为一个普通人，你不可能全款去买房子，对吧？你不全款买房，那你贷款买房子，银行出了大头，但是你的父母，双方的父母可能都出钱了，这个首付掏空了6个口袋。而你买了房子有贷款，你这20年或者30年的贷款把你自己给套牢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啊宁愿旱涝保收，也不愿意去闯，也不愿意去创业的一个根本原因，就是我伤不起。所以呢，
而且我们的生活当中啊，就是我们的孩子啊，我们的教育啊，我们的医疗啊等等都需要花钱。那所以呢，就是对于买房人来讲，就是买了以后就被套牢。好，我们再说呢第四个方面。第四个方面呢，就是说到了我们的房产交易。那你要知道一点，就是在过去20年当中啊，到底是什么人在买房子？小孩子不可能买房子，对吧？老人不可能买房子。那中间呢，就是在生育高峰的这帮人啊，买了房子，促使2015到16这个房价大涨，那就是85年出生到1990年出生的这部分群体。那个时候呢，也是一个婴儿潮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到了2015、16年的时候呢，就大概是85年左右的，基本上就是30岁左右，正是人生买房子的黄金阶段啊。当时呢，我们的这个城市化率已经到达了一个最大的扩张化啊，刚好呢又提出了这个去库存啊。总之呢，需求量再加上去库存以后呢，就让我们的房价啊均价过万。那当这个时候出来了以后呢，慢慢的我们的出生的人口就开始下降，尤其是2000年以后，我们的人口呢是每一年都在下降。到了2016年，你可以看到现在我们的出生人口已经跌破了就是1000万。那而且呢，现在出现了什么呢？人口负增长。我们再想一想啊，人这个生长是有过程的，对吧？那再过20年啊，就是现在啊，或者说10年前出生的人口，基本上就已经到了买房的年龄。那么他们缺房子吗？不缺房子，就是80后、90后积攒的财富啊，就可以直接给他们。即使说不给房子，我们通过变现，那我们买房子有可能就是全款啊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人口的下降，再加上房子的过剩，那么买的人少，房子越多，那价格就越便宜。所以这也是我刚才为什么说啊，中国未来20年房产会进入一个长期的横盘期，不可能再出现房价过快的上涨。包括大城市也一样，我们所说的北上广深，只有核心地段的房产能够去涨价，大部分的房子已经失去了金融属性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大城市人越来越多，未来城市也有负荷，它一定会向周边辐射，就是所谓的城市群会出现。城市群的出现呢，就会稀释啊这个中心城市的一个房价，整体呢就是说会缓慢的去增长啊，像之前那种大涨大落的就没有这种情况发生了。那么还有呢，最后一点啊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就是中国的这个房地产绑架了老百姓，也是一个时代的产物。但同时来说，我们不能够完全依赖房地产来发展经济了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就是我们知道呢，我们的人口为什么是从农村进入到城市当中？以前是农村的人口啊，就是这个比城市的人口多啊，不来。因为当时我们中国是一个农业社会，想想我们的爷爷奶奶，我们的父母在农村是不是日出而作日落而息？我们只需要呢把这个粮食种得好，一年有个好收成啊，虽然我们的收入很少，但是我们的精神呢是饱满的。那为了迫使我们能够从农村到城市当中怎么办？我们把房子商品化，并且把房子金融化啊，具体来讲呢，就是说呢，我们把所有的资源全部集中到城市当中，对吧？你看城市的教育是不是比农村的好？这是我们普遍的一个认知。那为了让孩子得到更好的教育，你不得不离开农村进入到城市当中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把房子又变成学区房，你想在这上学，那不好意思，我这儿有学区，学区呢这个价格就高，价格就高呢，你就有更多的人入局。以前为了一个学区房可以真的头破血流，那你看房子一商品化，然后再具体扩大的金融化，就让我们更多的人把钱投入到房地产市场当中。但是换来的是我们拿20年或者是30年来还债。那我们一直在讲经济内循环，提高这个实体经济，但现在来看呢，基本上是没有啊什么动作的。老百姓收入涨了没有？没有涨。那现在讲究是什么呢？网红经济。讲究是什么呢？读书无用论。讲究的是什么呢？读书无用论。其实说实话，这就是一个畸形的发展，给我们的价值观带来了很严重的一个偏离。所以现在很多人觉得努力都不重要了，对吧？当网红才是挣钱的唯一途径。所以你看看，价值观核心观一旦偏离了以后，整个社会
都是病态的。所以反观我们在推论房地产也同样如此，一个简简单单的房子本身就是用来住的，但是却绑架了我们老百姓的一生，让我们把所有的钱全部投入到房地产市场当中。那最后是什么呢？最后就是我们老百姓得不到发展，老百姓花不了钱，老百姓啊也没有钱。所以说未来我们的房地产还是说就是很平稳的，直至到最后呢没有人去关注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讲到这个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